男子房车自驾游时发现一只流浪狗，小家伙看上去特别瘦弱，也不知道它是否有主人，于是拿了火腿准备给它投喂，因为它看上去已经好几天没吃饭了。小家伙虽然有些害怕，但看到食物还是狼吞虎咽吃了起来。吃完后，他并没有离开，而是追着自家泰迪小牛一直跑，直到晚上也不曾离开，躲在一旁的草丛里睡着了。这也让女子更加确认它是没有主人的。或许是因为善意的投喂让小家伙感受到了温暖，所以一直待在房车旁守护着。天亮后，他就躲在房车底下睡觉。晚上我们俩出去吃的饭，剩的饺子跟米饭给他打包回来，没想到他一直在门口等我们，狼吞虎咽的10来个饺子都吃光了。吃饱后，女子给他倒了一些水，小家伙就这样静静地趴在旁边，显得十分乖巧温顺。第二天，女子就给他取了个名字叫小花。当他看到买完菜回来的女主后，立刻摇尾上来迎接。此时觉得小花懂事的扣666。2天相处下来，也发现小花特别喜欢叼着鞋子跑。接着女子准备去给房车充电，小花以为就这样再一次被抛弃，于是紧紧跟在后面。看见他追出来，其实我们心里面真的不好受，因为我们没打算养他。哎，随缘吧，希望充完电回来还能看见他。没过多久，天空就下起了小雨，小花就这样可怜地蹲坐在门口。虽然她很想进去避雨，但考虑到自己只是一只流浪狗，于是又缩了回去。就这样，好心男子隔着窗户给她喂食物，没想到小家伙叼着零食冒雨去草丛里吃，或许他不想将房车周围弄脏吧。到了晚上，又是一如既往的趴在房车旁守护，也不知道他以前的生活是怎么度过的，看上去实在太可怜。他的所有举动都显得特别懂事，女主的泰迪喝完水他才会上前喝。女子虽然很想将他收养，可自己家里已经有了一只泰迪，一时间让他不知所措。很快他们也即将启程去下一个地点。你们觉得女子应该收养这只流浪狗吗？